4月23号，乌克兰国民警卫队司令亚历山大·皮夫年科对路透社表示，俄罗斯军队在发动本年夏季攻势时，将会在意想不到的方向对乌克兰阵线发起进攻。俄军很有可能向乌克兰东北部城市哈尔科夫推进。但皮夫年科还是对公众表示，乌军会针对俄军的行动做好所有准备。那么俄军将会如何开展夏季攻势？乌军又会怎样防备呢？其实，乌克兰之所以会面临俄军的夏季攻势，主要是有3个方面的原因。首先，俄罗斯急于在俄乌战场取得新突破。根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京在3月31号签署了俄联邦春季征兵令。征兵令从4月1号到7月15号生效，预计将征召15万名18岁到30岁的青年服兵役，固定服役期为12个月。虽然报道中提到了在这次春季征兵中，所有应征入伍的新兵都将被派往武装力量部队以及俄罗斯国境内的其他部队常驻点，他们并不会派到俄乌战场。但可以预见的是，一旦这些新兵替换掉俄国境内的常驻兵，那么这些得到接替的15万军队都会变成俄罗斯发动夏季攻势的兵源基础。而就在之前的2023年9月，俄罗斯也曾开展过秋季征兵行动，规定征兵名额有13万人。值得注意的是，与这次征兵相比，今年的俄联邦秋季征兵再次放宽了年龄范围，将新兵年龄上限从27岁提升到了30岁。而除了扩充兵源之外，俄国还在为夏季攻势做好后勤准备。俄罗斯国防部部长绍伊古就在4月23号的国防部会议上表示，俄国军工业会继续扩大武器和军事装备生产，以此对抗美国等西方国家对乌克兰的军援，并且俄军在后期的行动中还会加大对乌克兰的军火储存基地和物流中心的打击力度。俄罗斯武装力量2024年预计能获得超过 3.6 万件的主战装备，1650万件杀伤性武器和100万件的便携式武器，其中就包括了 T90M 坦克、BTR-82A 运兵车和虎式 M、SPN 等新式陆战装甲武器。这无疑会对俄军冲击乌克兰防线带来助力。除了陆军装备以外，在前线寻找突破的俄军还将获得 K52M 武装直升机和米28NM 攻击直升机。正因如此，普京现在对俄国的军工增产情况相当满意。早在2月份，他就对俄国军工联合体的工作表示满意。从2022年末到2024年初，俄军的单兵防护装置产量增长了10倍。战场载具的产量增加了7倍，坦克的产量则增加了5倍。与此同时，面对俄罗斯的兵力与装备优势，乌克兰方面却因为西方军事援助节奏放缓，出现了先进导弹和重武器等前线装备的缺乏。在4月1号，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甚至还通过《华盛顿邮报》对西方社会公开进行警告，如果得不到美国的军事援助，乌克兰军队将不得不从阵地撤退。因为弹药短缺，乌军在前线面对巨大压力，只能优先选择防御作战，无法为收复国土做出系统性反击。或许是看了乌克兰在前线的困难，美国参议院终于在4月23号通过了对乌克兰提供610亿美元军事援助的提案。美国总统拜登也在第2天迅速签署法案，让对乌援助正式生效。拜登在当天还骄傲地宣布，在未来的几小时内，美国武器装备就会在前往乌克兰的路上了。一方面是俄国扩充兵力和军武，要在初夏展开攻势；另一方面乌克兰又拿到了美国的新一轮军事援助，俄乌之间的对抗将会沿着现有战线逐步展开。首先我们把注意力放在俄乌战场的南部。虽然俄罗斯军队早就占据了克里米亚，但俄军在本地区还是有一个战略遗憾的，那就是没能拿下黑海沿岸的重镇敖德萨。不过从近期的军事行动来看，俄军的主攻方向并不在这座城市。敖德萨虽然是乌克兰的第3大城市和最大港口城市，对乌克兰的经济维系有着重大意义，但是除了旅游胜地的表象外，敖德萨更像是一座需要大规模兵力才能攻克的军事重镇。早在2战时期，苏联红军就在敖德萨挖出了许多地下通道。进入冷战时代后苏联为了防范可能爆发的核大战，又对敖德萨的地下通道进行了加固和扩建，地道内拥有设施齐全的军用工事系统。
外界普遍推测，敖德萨地下通道的总长度超过了2500公里，光是各种形式的出入口就有上千个。俄军如果要强行攻占敖德萨，必须大量使用钻地炸弹，摧毁乌军坚固的防御工事，并且敖德萨地区建筑密布，俄军就算能突破乌军防御，也要在巷战上花费大量的时间和人力。如果俄罗斯今年要将进攻重点放在赫尔森至敖德萨一线，毫无疑问会在敖德萨消耗大量的兵力和时间，还不一定能保证控制敖德萨。所以对俄军来说，选择一个乌军防御不稳定的地方是一个更好的选择。俄军呢，现在只会偶尔采用远程打击手段对此地的驻防乌军进行骚扰。例如4月25号上午，俄军就向敖德萨发射导弹，造成了1人受伤。除了这些军事骚扰动作外呢，俄罗斯势力还在持续对摩尔多瓦进行渗透。摩尔多瓦外交部长米哈伊·波普索伊在4月23号对彭博社表示，摩尔多瓦已经变成了俄罗斯发动隐蔽战争和政治干预的培养皿。俄罗斯正在运用一系列间谍手段和信息战策略，不断破坏摩尔多瓦地区的稳定。俄罗斯采用的手段呢，包括在摩尔多瓦总统选举期间，通过非法资金贿赂选民和意见领袖，并对摩尔多瓦的基础设施发动网络攻击。波普索伊还表示，摩尔多瓦政府已经在评估俄罗斯在未来直接对摩尔多瓦发动军事行动的可能性了。大兵认为，俄罗斯对摩尔多瓦的动作其实就是在为今后的战略打基础。俄罗斯现在不想主攻敖德萨，不代表以后不会动手。俄国只要加大对摩尔多瓦的渗透和控制力度，说不定就能在未来的某一天对敖德萨发动东西地面夹击。乌克兰当然也能猜到俄军的意图，但在现阶段，乌克兰除了继续加固敖德萨防御，也拿不出更多兵力投送到黑海沿岸了。就乌克兰南部来说，武装摩擦还是集中在沿第聂伯河地区，从赫尔松地区到扎波罗热都是近期的交锋热点。4月24号，乌克兰军队就从赫尔松州的科林基地向东的俄战区做出小幅推进。在卡霍夫卡水电站的西南部，已经有小股乌克兰军队进入了俄战区。俄罗斯不断地在赫尔松地区对活动的乌军目标发动炮击和空袭行动。从整体上来看，俄乌双方在赫尔松地区的活动幅度都不大，俄军应该不会将夏季攻势的主场放在此地。长长的第聂伯河对于俄乌两军而言是天然的僵持线，双方会以此为基准不断骚扰对方，比如发动无人机攻击军事设施。但就近期情况来看，两军在此地都没有大的动作。先前对扎波罗热核电站的不明袭击并没有进一步激化现有的战局。如果沿着第聂伯河再向北，从扎波罗热州边境延伸到顿涅茨克地区，俄乌双方的交战频次就明显提高了。虽然俄乌双方战线变化不大，但双方一直都在对彼此进行试探。根据乌克兰军方消息，俄军一直到4月23号还在尝试进攻顿涅茨克州的恰索夫亚尔镇。乌克兰军队在过去1年中一共在本地区击退了俄军的16次袭击，可以说俄军在此地的进攻一直在持续。火炮、坦克、无人机轮番上阵，但也没有展现出大规模进攻的决心。不过乌克兰军队也谈不上轻松，他们受限于重武器和重装备的缺乏，无法展开收复国土的进一步行动。乌克兰军队的注意力主要还是放在了乌赫莱达尔的防御工事上。事实上呢，从2024年3月开始，乌克兰就在加紧修筑长达2000公里的防御工事。泽连斯基在3月12号接受《世界报》采访时就表示，乌克兰将在前线建立3条防线，以遏制俄罗斯即将发动的夏季攻势。这3道纵横交错的战壕会从乌克兰南部的扎波罗热地区延伸到顿巴斯的乌克兰军队驻防区和乌克兰北部的哈尔科夫地区。不仅如此，这3道防线还会和乌克兰北部的现有防御工事串联，连接苏梅州和切尔尼戈夫地区。这3道 C 型防线之所以要覆盖乌克兰北部，是因为乌克兰政府担心白俄罗斯的行动。如果俄军真的要在夏季发动大规模攻势，就不能排除他们再次借由白俄罗斯领土从北部地区直接进攻基辅的可能性。而顿涅茨克方向的俄军一定会不断在东方制造压力，配合北部的主攻军队。顿涅茨克地区本身反倒不太可能成为俄军的主攻发起点。截至目前，乌克兰在顿涅茨克周围的阿夫迪夫卡以及库拉霍沃方向已经建造了55个军事据点。这些据点串联的防线长达80公里，
等到夏天的时候，这些固定的军事据点肯定已经形成了成熟防御。追求作战效率的俄军不太可能让一线部队陷入靶点作战，或者花力气绕过防线展开进攻，拖慢整体的进攻时间和节奏。顿涅茨克方向对俄军来说不是最好的主攻目标。其实归根到底呢，俄军在今年夏季最重视的战略要地还是乌克兰第2大城市哈尔科夫，这是乌克兰距离俄罗斯边境最大的城市。早在2022年2月开战初期，俄军就将哈尔科夫4面重围，但在后来的10月份，乌克兰军队发动了一场堪比闪电战的攻势，驱逐了哈尔科夫地区周边的俄军。自从这场解围战之后，俄军想要再一次绕道白俄直攻基辅，就会面临乌克兰方面的高度警惕。不仅如此，乌克兰东部的俄罗斯军队因为迟迟没有突破以哈尔科夫为重镇的乌克兰北部防线，也不能联合白俄罗斯方向友军加攻基辅。对于俄罗斯来说，哈尔科夫只要有1天不到手，军事行动就难以打开新局面。虽然在2024年初，俄军因为乌克兰缺少先进武器补给，在北部战线上取得了一些推进，但这种战果呢并不牢固。在美国又向乌克兰军队提供了600亿美元军事援助的背景下，得到了远程 ATACMS 战术导弹支援以及火炮弹药补给的乌克兰军队将恢复重火力打击能力。俄罗斯在当前战线建立的对阵优势很快又会遭到削弱。不仅如此，哈尔科夫还是乌军对俄罗斯展开反击的前沿堡垒。哈尔科夫紧邻着俄罗斯本土的南部四周，从哈尔科夫打击俄国的别尔格罗德州首府只有60多公里的距离。活动在哈尔科夫防线的乌克兰军队可以随时对俄罗斯本土发动无人机和炮火打击。乌克兰在拿到新一轮美国援助之后，更是能够装备射程达到300公里的导弹。如果再不拿下哈尔科夫，俄罗斯的本土防御压力就会逐渐升高。事实上，就在今年年初，乌克兰还派出了3支俄罗斯人志愿部队，从哈尔科夫地区渗透进俄罗斯国境。他们主要是俄罗斯自由军和志愿军成员，在俄乌战事中主要从事反俄军事活动。借由哈尔科夫的地理位置，这3支部队一度占领了俄国边境地区数十平方公里的领土。乌克兰以哈尔科夫为跳板，对俄罗斯边境地区展开的军事行动，无疑是俄军的心头大患。时间一长，俄乌战场上很可能就会出现新变化，那就是俄罗斯军队在东部战线一步步蚕食乌克兰领土，但乌克兰呢也在北部战线不断打击俄罗斯的南部四周。正因如此，普京在今年3月的总统当选讲话中就提到，俄罗斯要在俄乌边境地区建立战略缓冲区，这个缓冲区的面积会足够大，让乌克兰的炮火无法打到俄罗斯本土。俄罗斯的战略缓冲区呢，当然是在邻国的国土内设置，而普京计划设置缓冲区的地点很有可能就是哈尔科夫周边。俄军大概率会在今年夏天利用扩充的兵力和军事装备，对哈尔科夫地区展开前行攻势。一路军队从俄罗斯本土的南四周出发，从北向南压迫乌克兰军队的防线，另一路军队则会从哈尔科夫东部猛烈进攻，并且在这一场夏季对决中，俄乌两军现有的战术思想也将会得到充分检验。俄罗斯会继续用导弹袭击和空袭活动，不断摧毁乌克兰的能源基础设施，让乌克兰军队在战争物资消耗中暴露破绽，最终达到崩溃的临界点。乌克兰面对这种情形呢，必须改变以往苏联时代留下的炮火洗地、装甲跟进的战术。乌军若继续和俄军在漫长的战线上僵持，平摊各个部队的兵力和武器，比拼炮弹和其他军用物资的消耗，就等于是顺应了俄罗斯的愿望。希望俄军在伤亡扩大后停战，也只是一厢情愿。乌克兰其实也能寻找俄军的薄弱环节，在北约指导下发起空地协同作战。乌克兰空军的 F-16战机就要到货了，乌军会不会集中兵力重点突破的战法，就让我们在夏天拭目以待吧。俄军夏季攻势是否能够得逞，乌军又能否因为军援开启新战法？欢迎各位在评论区留言，我是大兵，我们下期节目再见。